佛从业道出这一个有千万亿那由他数供持香花来供养佛毗诸同来登悲皆因地藏菩萨教化永不退转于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是诸众等救援皆来流浪生死流道受苦禅无休息一地藏藏菩萨广大慈悲深誓愿故各火果真即知道理心怀踊跃瞻仰如来摩婆瞻舍二十世尊数金色毗摩百千万亿不可思不可议不可量不可说无量阿僧祇世界诸分身地藏菩萨摩诃萨定而坐我是言无以无作而是教化如是刚强众生灵心调伏舍邪归正是有一而上而息在我一分身千百亿光舍方便或有力根闻即心受或有善果清泉成就或有安顿就化方归或有业中不生敬仰若是等悲众生各个差别分身度脱或现男子身或现女人身或现天龙身或现神鬼身或现山林川原何时全经历给予人悉皆度脱或现天地身或现方王身或现转轮王身或现居士身或现过往生或现在福生或现观书生或现比丘比丘尼有婆舍有婆夷生乃至声闻罗汉比支佛菩萨等身而已化度非但多生度现其切入观无累皆尽苦度脱入是等难化刚将罪苦众生其有为挑夫者虽也报应若多而举手大哭时如当一年无再逃离天宫应尽佛舍离娑婆世界之弥勒祖师以来众生悉世界多用力诸国与佛受记二十诸世界分身地藏菩萨功夫一心体内来念白起佛言我从旧缘劫来蒙佛接引是我不可思议胜利巨大智慧我所分身遍满百千万亿恒而刹世界每一世界化百千万亿生每一生多百千万亿人定归尽三宝永历生死之涅槃的待遇佛法中所谓善事一毛一滴一沙一尘或后发许我见度脱是或大力为愿世尊不以后世而业众生为律如是三百佛言为愿世尊不以后世而业众生为律而是佛在地藏菩萨言善哉善哉不住如昔如能成就救援皆来发弘誓愿广度将彼其真菩提观众生也愿平地三而是佛母摩耶夫人恭敬合掌问地藏菩萨言圣者言佛众生造业差别所受报应其实云何地藏当言千万世界乃至国土或有地狱或无地狱或有女人或无女人或有佛法或无佛法乃至声闻
毗迟佛依佛如是非但地狱罪报已得摩耶夫人崇拜菩萨切愿闻于阎浮罪报所感而去地藏道因身摩为愿听说我初说是佛不拜也愿生者说而是地藏菩萨拜身摩耶难阎浮地罪报名号如是多有众生不孝父母或自杀当多无间地狱千万一劫求出无期若有众生诸佛圣贤会谤三宝不敬尊敬亦当多于无间地狱千万一劫求出无期若有众生亲孙常住天无生离或劫难内自心云雨或杀或害如是等悲当多无间地狱千万一劫求出无期若有众生为作沙门行非沙门破用常住其狂败以为悲戒律种种造恶如是等悲当多无间地狱千万一劫求出无期若有众生偷窃常住财物故名饮食衣服乃至以我不以取者当多无间地狱千万一劫求出无期地藏白言甚摩若有众生作如是罪当多无间地狱求暂停故一念不得摩耶夫人崇拜地藏菩萨言云何名为无间地狱地藏白言甚摩诸有地狱在大铁围山之内其大地狱有一十八所次有五百名好个别次有千百名自一别无间狱者其余城周匝八万余里其城春铁高一万里城上或许少有空缺其余城中足以相列名号个别独有一名曰无间其余周匝万八千里欲将高一千里西施铁围上火车下下火车上铁色铁高土火之处欲将之上同时而走于中有窗遍满万里一人受罪自见其身遍我满窗千万人受罪一个自见身满窗上罪耶稣更火爆如是有诸罪人被受罪苦千般夜叉其一而归口牙如剑眼如电光手不通走多夜罪人复有夜叉之大铁骑中罪人身火中口鼻火中腹被炮攻犯金火之床上火有铁衣但罪人莫复有铁蛇脚罪人金白之间内西下长地八蛇根里周长左转阳铜关口热铁缠身万四千身也敢入石洞经一切求出其此间外是即身他界他界此外转即他方他方外是辗转向即此界成后幻佛而来无间罪报其实龙是有无事也敢不成无间何等为我以这日夜受罪即此界说无事间绝不成无间而这一人一般多